索尔，奥丁之子，雷神之神，雷电之神，也是人类的保护者，正想方设法解开他遇到过的最大挑战，打开一个装着食物袋子。故事是这样的，索尔和他的飞毛腿人类侍从西亚菲，奸诈之神洛基一同出发，前往巨人国约顿海姆。途中遇到名叫斯克里梅尔的巨人，斯克米里尔提出与他们同行，并主动把索尔的行囊装进自己的袋子里背着。但当他们扎营休息时，斯克里米尔睡着了，索尔无法解开他的袋子。沮丧饥饿的索尔用雷神之锤猛击巨人头部3次，试图叫醒他，但巨人每次都以为橡子掉到了头上，又重新睡去。第二天早上，斯克里米尔离开了，索尔一行人终于抵达一座叫乌特加的巨大宫殿。在长长的大厅中，他们见到了巨人之王乌特加洛奇，他向索尔一行发起了挑战，每人要证明自己是某项技能的最强者。洛基第一个迎战，称自己是世上吃得最快的人。为了验证他说的话，国王招来了侍从罗吉，另2人站在装满食物的长条食槽两端。洛基沿着食槽飞快地吃着食物，但当2位挑战者在终点相遇时，洛基才发现他的对手不仅吃掉了食物，还吃掉了骨头，甚至把食槽也吃了。下一位挑战者是西亚费，任何动物都跑不过他。国王招来了轻盈飘渺的巨人修基，他轻而易举跑赢了西亚费。但西亚费不肯认输，要求再比一次。这次西亚费仅以微小差距输掉，就连国王也承认他从未见过速度如此快的人类。西亚费又试了第3次，拼命奔跑，但是修基的速度却比之前还要快。最终轮到索尔挑战，国王给了他一个绞刑饮酒器，说自己的手下2口就能喝干。索尔将酒举起到嘴边，喝到的是又凉又咸的蜂蜜酒，他深深地喝了1大口，然后是第2口、第3口，但是酒却只少了一点点。为了测试索尔的力量，国王提出了一个看似容易的挑战，从地上举起他的宠物猫，但这只猫与索尔一样高。每当索尔试图将它举起，这只猫就会弓起背，索尔竭尽全部神力，却仅能举起一只猫爪。愤怒的索尔要求与任何一个巨人摔跤，国王招来了巨人们的老保姆伊里。虽然老妇看上去十分虚弱，索尔的力量却不及他。索尔挣扎得越久，就变得越虚弱，最后竟然无力地单膝跪地。羞愧交加，3人打算离开。但国王在送他们出城堡时坦言道，城堡中发生的一切并非表面看上去的那样。洛基输掉吃饭比赛是因为他的对手罗吉是野火，所到之处吞噬一切。西亚费跑不赢修基，因为修基是思想的化身，思想总是快过行动，而伊里则是衰老的象征，因衰老最终让所有人变得虚弱，即使索尔也不例外。至于其他的挑战也都是幻象。饮酒的酒杯里装的是海洋，索尔喝下去的量足以掀起海上巨浪。猫则是环绕地球的巨蛇，让索尔举起猫就等于举起地球。而巨人斯克里米尔是乌特加洛奇的化身，他将索尔的捶打力量转移到周围的山中，形成了山谷。乌特加祝贺他们的杰出才能，但这力量让他生畏，禁止他们再踏上这片土地。索尔和伙伴虽然挑战失败，但在挑战不可能的过程中，他们比以往任何时候更加努力，用别人想象不到的方式改变了世界。通过这些视频继续学习，并且不要忘记订阅，千万不要错过学习新东西的机会。